哎呀，开始整了，整了，整了，整球哈，整球哈，你黄头吃的就是相当的潇洒。是你妈老子哪儿在吃？我在好，为人民服务简直是相当的潇洒。一大桌。毛大，毛大正在啃的是小馒头，就是他的馒头。这个应该叫红甲方红毛大。哦，其实就很 low， 跑这儿啃馒头，简直是令我相当失望。哎哎，真的还可以哈，可以哈呀，哎。婴儿比你多了。真的可以，嘎光哈，我跟你说可以吧？是邓娘难得一见的，发现了真正的。哎，我突然一下，我还跟老李还使了眼色，但是他没懂我啥意思。刚才我要去拿东西的时候，然后我给你使了个眼色。找人，我还没找到人，晓得吧？会有一个女的，然后拿两个往那儿一放，我也没看，我以为是服务员往那儿放的。你就给别人拿走吧。然后我就拿了。那女的说：“你咋不自己去拿嘞？”我也人家也在那儿嘞。你说，我从刚刚从乡下回来，不晓得。我找半天没找到人。